吉林医药学院，吉林其他九个学校的1500学生隔离，住进吉林医药学院女生四公寓，男生们却把女孩子的内衣翻出来录视频上取乐，还把床头卡照片、好看的女孩子的手机号发到他们学校群里污言秽语。上我给你买瓶水。哎，鞋别蹬我背上啊！哎，绿电了，整啊！加油！上我给你买瓶水。滚！啊哈哈！那那是啥呀？那哪天拿车处理了？算他妈没原因！来哥上，哪天拿车处理了？啊哈哈哈哈！逗死我了！来哥，哪条拿车出去吧？这他妈的！你能别敲我床吗？滚！滚！你妈，你是贱吗？妈，别动下脚！滚！我就想知道是什么学校教出这样的学生，他们对自己姐妹也是这样吗？作为大学生，未来社会的精英，居然能干出这样龌龊的事，只能说明教育的失败。